经过无数次的彩排，暌违三年的音乐会在五仁国中活动中心隆重登场。不管是舞蹈、直笛演出，还是师生同台秀出好声音，都令人刮目相看。那这个音乐会呢，最特别的地方是跟我们的老师一起表演，所以这是一个师生一起的音乐会。这个音乐会呢，已经三年没有办了。那过去的音乐会，我们都邀请社区，然后在晚上举办，那也做这样的一个地区性的艺文活动的一个展演。那今天最多的是我们九年级，虽然已经毕业了，但他们也都回来参与这个音乐会，包含演出，包含观众。那我想这个非常不错的音乐会，我们希望持续办下去。在校生与毕业生联手，师生同台，吸引了全校师生与参与嘉宾。那看到师生如此用心的在为一些才艺在做努力付出，那我们感到相当的感动，很开心。从戏剧，然后到老师唱歌，然后到同学跳舞，甚至有直笛的独奏跟合奏，真的很感动。这个活动因为疫情有点解封的关系，然后可以再次举办，然后之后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也希望可以每次都来。还有荣获全国学生创意戏剧竞赛特优的舞台剧《谁》在学校首度公演，同学们展现惊人的演技，令人刮目相看。记者蔡小军，基隆报道。